大家好，今天是 Level One，3期 Level One 第2堂课 Support。我是娟娟。我新的老师终于出现了，娟娟。然后那个今天教的呢，一开始我们先教那个 Close Position 的基本步。5、6、5、6、7、8、Last day, triple step, triple step, last day, triple step, triple step, last day。然后我们后面呢，再给大家看一下，5、6、7、8 last day, triple step, last day, triple step, last day。然后呢，它其实跟我们面对面的基本步其实是一样，只是它前进后退的位置改成前后，对，然后男生基本不一样，也是左脚先往后做 last stay， 然后再往前做 triple stay， 往后做 triple stay 这样子。然后发我一样是右脚先，所以应该是 last step, triple step, triple step。对，然后所以大家回去的话可以练习。那接下来呢，因为我们现在在 close position 了，所以我们后面有教一个叫 center out 的部分，就是让 follower 出去。好，做一次。5、6、7、8 cross step, triple step, cross step。然后这个动作呢，就是 leader 最主要的部分，就是你在二的那一拍的时候，你的右手在 follower 的背上的时候，你要推。有一股力量让 follower 知道他现在要出去，就是送的时候，要送的时候，5、6、7、8 cross step, cross step。对，然后你基本上你的手呢也不要推太大力，然后或者是太小力，他会以为你要做基本步 ，follower 可能会以为你是要做基本步，所以你在2的时候一定要给他一个力量让他出去。leader 的手就是确实靠从 follow 的那个腰左右，对，然后 follow 一样就是贴紧 leader 的手背，这样子其实你就会感觉到 leader 什么时候送你，什么时候不要送。对，然后呢，我们教完这个的话，我们有在讲一个 friend 的概念。然后 friend 的概念呢，就是我们首先你的肩膀呢要抬头挺胸，然后想象你自己是一个扶手椅的概念。所以我们在推它的时候呢，推 follower 的时候呢，它基本上是会转，然后会转，对。所以回去的话可以做练习，就是记得要抬挺胸，然后你的手就想象自己扶手椅转，不要这样吊在那边。低的话，这样它转的话，它没办法转动。那 follow 的部分呢，就是当你的 friend 架起来，就是微微抬头挺胸，你会觉得这个你的肩胛骨会有一点力量。然后2只手的部分呢，就只是放在 leader 手上，就放着，它是放松的，它没有很用力这样，没有这样僵住这样，它只是轻轻放上去。所以在 leader 在推转你的时候呢，你就会感觉到那个力量，然后手是不会分开的，就是它会其实跟着身体一起移动，对。OK， 那有了这个 friend 的概念的话呢，我们等下教下两个动作的话就会用到。然后我们第一个教的就是我们比较难的 cover back。好，做一次，5、6、7、8 然后这个动作主要的话 ，leader 的话，在 last day 的时候，一样是做原本的 last day， 然后到了第3拍的时候，记得你的手要画一个 J， 小 J， 对，但是 follow 移动的方向，对 follow 移动的方向，不要画太大，也不要画太小，就是要给它一个明确的小 J， 肚子前面，对，画一个小 J， 画一个小 J， 对，那 follow 呢，什么都不用做，你只要记得把 friend 架起来就好，然后等待 leader 做小 J 这个仪式。对，那下一个的话，我们是 free spin， 5、6、7、8 这个概念也是利用刚刚的 friend。然后 lead 的部分的话呢，第一拍的时候最重要，你的 last day 尽量可以用身体去带动你的手，然后转 power 给他一个方向。让他知道，等一下再转的时候，他就会非常顺。对，主要是你的方向给他多一点，2的时候让他转，他就会很顺的走过去。那动线是我们是右手牵起右手，
然后动线会是 5 6 7，然后侧着移动这个方向，就是 follow 会在 leader 的右手边，然后做旋转去换位置。对，然后 leader 其实它的位置的动线其实跟 change place 是一样的，就是你在转 follow 的时候呢，转 follow 的时候，然后转的时候你记得要让它转，然后你再回到刚刚的它对面的位置，其实跟 change place 是一样的。对，那今天就到这边，然后我们再跳一个。